觉得花呗账单跳出来，我才知道。什么时候？12号左右吧。从10月份到11月份，嗯，孩子一共花了多少钱？3万多。哪款游戏钱花了最多？那个淘宝少年。花了多少？将近29000多吧。蓝先生翻出这一个多月的花呗账单，10月7号第一笔充值消费1块钱，消费类型一栏是文化休闲，商品说明中有苹果商店和苹果音乐的英文。随后一段时间，类似的花呗账单越来越多，单笔消费金额也从几十块涨到了600多。11月12号，这5笔充值消费加起来的金额超过1700。他说，夫妻俩跟10岁的儿子沟通了一下，最终确认3万多块钱都被儿子拿去购买游戏装备了，涉及到《逃跑吧少年》《地铁跑酷》《和平精英》3款游戏。孩子玩游戏用的是苹果平板电脑，苹果手机在蓝先生手上，这3万多块钱是怎么花出去的呢？他礼拜六礼拜天在家里嘛也无聊，就给他稍微玩一下，他也玩了好多年了都没有发生过，就是这一个月。就是爸爸帮我说那个密码的时候我看到了。你记住了密码？对。然后你是什么时候发现摁了这个账号和密码就可以买到去买装备了？充值第一天。蓝先生的儿子现场展示了一下《逃跑吧少年》和《地铁跑酷》这2款游戏，输入蓝先生的苹果账号和相应密码后，可以直接购买游戏装备。而《和平精英》的界面操作没那么容易，需要进行人脸识别和身份认证才能购买游戏装备。《和平精英》那款游戏之前是怎么样登录进去买东西的呢？这就是你点一下充值，然后它就会跳出一个密码那个界面。它就是用苹果账号的登录密码去充值的。当时我呢又没有想过这个登录密码能支付的，我一直认为这个密码的话它是属于那种下载软件用的。你的支付宝和这个苹果账号是绑定的吗？我自己都不知道什么时候绑定的，估计是购买的时候在店里就绑定了。记者发现，在蓝先生的支付宝设置界面上，免密支付的软件清单里有苹果服务的名称，相应页面上标明开通时间是去年11月25号。这个开通免密功能是去年的11月份，嗯，这个时间段是什么情况？刚好是我买手机的时候，我自己都不知道。这每款游戏注册账号的时候，你要用到什么信息呢？身份证号，然后名字，还有手机上面的验证码。你爸的身份证号你怎么知道的？就是看一下身份证号，然后记住。那么手机上的验证码你又是怎么拿到的呢？就是我去偷偷看了一眼。蓝先生表示，父亲俩平时忙着做生意，对儿子的教育不够严格，以后肯定要尽力弥补。在他儿子玩的3款游戏中，《逃跑吧少年》花了29000，蓝先生想尽力追回这笔损失。因为这款游戏没有客服电话，11月14号，蓝先生用儿子的游戏账号跟在线客服反映情况，对方回复：“我们厂商无法介入，我们查询到您是通过 iOS 的渠道充值的，收款方是 iOS 公司，如果要发起退款的话，要先咨询一下 iOS 的客服，由他们来处理这个退款流程。”逃跑吧少年的游戏界面显示，这款游戏的著作权人是深圳市白日梦网络科技有限公司。记者通过企查软件查到了这家公司的电话号码。我们只是游戏的制作厂商，在游戏的制作向发行后运营权都是交给相应渠道来完成的。因为我们合作渠道很多的个，刚刚您说的是苹果渠道的话，这些都是由苹果来负责的。那至于退多少或者是退不退，这个都是由苹果来决定的。另外还没有，我先把这个大的先解决了，它是大头啊，那两个的话都是1000多几百块钱的。产生消费的时候是首先需要验证苹果的 ID 验证通过了过后，因为你绑定支付宝它有个免密支付的功能的。蓝先生，我这边也是帮您确认过了，这些款项目前结果是比较遗憾，没有帮您退款成功。但苹果基金作为交易平台是替游戏王扣取这费用，需要的话我帮您做一个在线申请。对于苹果客服的回复，蓝先生表示无法接受，准备跟家人商量一下，再决定接下来如何处理这件事。姚白八黄金眼记者报道。